钱，老子哦。爹，你别说话了，快休息一会儿。你伤得很严重。程楠呢？他马上就回来了，你别担心。雨蓉啊，你爹是个行伍出身，脾气不好，以前我对你别往心里去，你啊算不上是个合格的儿媳妇，但你是个好妻子，好好陪着程楠吧，他现在要顾的事儿多，不要怪他，他那么疼你，你们俩一定要好好的。我知道，我困了，想睡会儿。程楠要是回来了，爹，你别说话，我去看看。少奶奶，少奶奶，我是一场。少奶奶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大帅怎么样了？大帅，大帅他过世了。孙副官为什么还没回来？火车站那边有没有人接应？你说话呀！你说话呀！对不起啊，少奶奶。部队不会来了，少帅也不会再来，他们一下车就会被伏击。李成，我们赵家待你不薄，你为什么要出卖我们？你为什么要出卖我们？我的老婆孩子都在日本人手里，我能怎么办？我们打不过日本人，一切都完了。